は周りのお客様にご配慮の上、適度な距離を空けていただきますよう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嗨，stop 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品科，我现在来到了北海道。那这一次呢，其实是有一个重要的任务，所以才会就是飞到北海道这样子。那这个任务呢，想要先就是秘密。那我们现在在这个新千岁机场出来之后，很意外就是遇到大雪。然后出来之后就发现很多人啊，原来是因为电车停驶，所以大家好像都想要搭公车、搭那个高速巴士这样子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去拍鸟，我要去拍一种叫做喜马伊那嘎，然后又被称作雪之妖精，很多人又说它长得很像大福的一种鸟，中文好像叫长尾银喉山雀，非常可爱。希望能够拍到。为了要拍它，我其实还买了，我不是买，我是租。对，我租了长镜头600mm，超级重啊！但今天雪有点大，不知道拍不拍得到。好，祝我们幸运。接着我们便搭上接驳车，前往租车的地方。北海道这么冷欸，结果这边的自贩机竟然没有什么卖热饮。领完车，我们想到知户湖就在附近，刚好那边也有活动，就想说先去看看，再去拍鸟。现在我们来到了知户湖，现在呢有那个马自里。有一些用冰用雪就是制成的，像是艺术作品，会在这边。对，想要去看看。刚刚从机场降落的时候，新千岁那边是下着大雪，不过目前知户湖这边是一整片蓝天。天哪，喜马伊那嘎的背包，还有一些小玩偶、明信片等等的商品。我的天哪，好想要！这个是知户湖才买得到的，还有这个。这里有喜马伊那嘎的转蛋呢，它好像是有这个夹子，但我觉得这个200块，只要200块怎么办？但又觉得好像很容易转到不良品。对啊，感觉这个品质可能不太稳定哎，还是不要转好了。现在这里是知户湖的 Visitor Center。整个环境很好哎，然后也展示了一些这里的生态，室内造景还蛮用心的呢。超小一只，我的天哪，真的拍得到吗？就算它出现。这个就是知户湖冬天的一个活动，超美的。这个是冰桃季，好壮观哦！然后他们晚上就会进行打灯活动。这个是脸吗？哇，这里面有用冰做的鸟居，好美哦！这边可以走进去，我们一起去看看。
哦，跌倒，哈哈。这个冰天雪地真的是太漂亮了，一直久闻这个冰桃妈之里冰桃季的大名，终于有机会能够来一观它的美。哇，这个是三角钢琴。北海道毕竟还是跟雪相处比较久的一个地方，所以就能够用它为素材，去制造很多不同的火花。小雪人在划船吗？太可爱了，天气好好哦。看起来超可怕的。现在走上一个算是空中步道吗？要从高处去欣赏这些用冰雪制成的艺术品。带大家近看一下这些结构，真的是冰，非常的硬。突然发现有路哎。接着我们抵达 The Bird Watching Cafe， 要来拍摄长尾银喉山雀。在日本要看到它，只能到北海道。比起在公园乱晃，来这里能遇见的几率比较高，是赏鸟界蛮有名的一个地方。店家空间有2区，一区为有暖气的一般用餐区，这边也有大面窗户，可以一边看着小鸟跳来跳去，一边用餐。另一区则为无空调的半开放摄影区，想使用必须上网预约。营业日分上下午2场，各9个名额，要抢要快。这里没有窗户，每个座位前面会有神秘的帘子。低消是1个人1杯饮料，然后这个空间只能喝饮料跟吃冰淇淋。若想吃汉堡之类的，要进用餐区吃哦。另外，这一区设有一个喜马伊那嘎波塔，如果里面摄影的人发现长尾银喉山雀，就会按这个按钮通知店内的人。这个设计是不是很可爱呢？那么究竟我有没有见到长尾银喉山雀呢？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
这个是他们算是招牌喜麦那个的手豆克里姆，卡哇伊。